小鸟胃的人，今天要带你们去吃一家异国风味自助。说是商务自助餐，但感觉它是为了附近上班的人准备的。蒜蓉西兰花、玛莎拉茄子、炸春卷，还有薯条、香辣的鸡肉丸子、炭烤鸡腿，看着不错哟。印度尼鲁烤饼，还有蔬菜炒饭。那咖喱肯定是不能少的啦，牛肉、玛莎拉煎鱼。不过这些咖喱如果不看名字的话，就是一团糊糊。这边还有一些简简单单的沙拉、特色的酱料、咖啡。但是我想尝尝这个，浅浅的盛了一盘4种咖喱，牛肉的，哦，好吃。它有点像红烩牛肉。这个饼薄薄的、油油的、脆脆的，羊肉的这个切的块会小一点，是连肥带瘦的那种。上面还有米饭，那会儿晚上吃这个碎饼，这个绿色的薄荷酱好吃，很清新的那种味道。带一丢丢辣，接了一点点那个姜茶，哦，它哇，姜味比较重，它是没有加过糖的那种，就纯姜味。长条的是那个鱼柳，感觉是裹了后炸过啊，鸡肉颜色会比那个鱼柳的黄色深一点，比鱼肉的味道会更多一点点辛辣。你们拿鸡腿的时候不要像我一样扔进咖喱的盘子里，或者分开拿。这汁水还挺多的耶，很嫩，是去了鸡皮的。有那么一丢丢像奥尔良味儿，但是它的香料味儿会更重。我选的这个位置不是太好，我后边是个电视，感觉我这周好受瞩目呀。有鸡皮啊！蔬菜汤感觉是勾了芡的，还有水果和一个甜品，3种酱，每种都盛了一点点，然后又盛了点刚才没有吃的菜，还有剩的咖喱汤。那饼压在底下不脆了。我觉得那个咖喱鸡肉的酱汁比那俩红色的牛肉和羊肉都要辣。素春卷，胡萝卜和白菜嘛，反正荤素都有，其实还挺不错的。很奇怪的味道，但是能接受，虽然我也喜欢不起来。现在12点半，基本上就坐满了，这还得拼桌。炸鸡肉丸子，就感觉是为了附近的上班族准备的那种自助。煮菜特别快，吃饱了，看这个甜品。